是移动，牵扯在我生活的西风，谁能告诉我离开你的我我有多自由。陈绮贞的招牌歌经过了22年，重新被美秀集团拿出来翻唱，还找刘静拍 MV， 话题性十足。别对我小心翼翼，别让我看清你，滚石唱片成立40周年，找来40组华语乐团好手改编翻唱经典作品，包括831、旺福等，把这40年来的好歌重新编曲诠释。说爱我，说爱我，难道你不再爱我？我的泪滴下来，你从来不曾看过。831重唱1998年张震岳的《自由》，还有2003年李心洁的《爱错》，也被落日飞车翻唱。还有什么理由？还有什么结果？我否认你的错，输了你的承诺，输了你的曾经，说过要一直爱我。另外，旺福翻唱陈淑桦的《傲慢与偏见》，同样唱出清甜感。傲慢与偏见。其他改编经典包括张艾嘉、罗大佑、周华健等人，从1980年至今超过40年，旧曲新唱，唱出不同的味道，也带给粉丝满满回忆。TVBS 新闻李国政、沈景乐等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